和那现找的一样。哇哦！不愿意上来了。哈哈，真的哈，就把它放跑了，它就到处游哎。看着你看着点儿，你看着点儿。嚯！哦。他咽不下去。咽不下去，它脖子已经扎上了呀。哎呦呦呦呦呦！他给它打了。我靠，这么大一条鱼啊！对呀对呀。2个。就是。哎，这家是弄2个搁在嗓子里。这个还有。不上来了。喂，他们2个下去了。看几条鱼，快拍！你这个地方，对，你这个往上一点，对。哇塞！抓6个了。那个也有。没注意。我没数。你数了吗8条了。到8个了。6条吧。看着点儿，你别弄得。你这拍的太吓人了。跑了，一直跑了。马上大了都。哎，又吃一个。回来。那个鸭子这里有。哎呀，真走，回来。哎，就在嗓子里面。我自己背上。完了，他把那鱼，他把鱼吃了。又去吃。把那鱼吃了。啊，偷鱼了。哎呦！哎呦我的天！对，因为脖子扎上没吃不进去嘛。有点凸出来。2条。对。这2条不算，它是从船里面捞出来的。每天也得喂一回吧。那肯定的，要不饿死了。他晚上让他吃的呀。哦。哎呦呦！哎呦！他不乖了，打他了。因为你乖一点，你看我这多一个小鱼。好了，再弄2条吧。一个小逃跑。它只能捕的少。你这是拍什么呢？你对呀，你往上点得把这景拍全了。看着点儿，你得盯着这个。你要不想拍你就算了。啊，关了，不往不按。